大家好，我是小诺。过年了，鸡蛋这个做法火了，饭店一盘卖88元，自己在家做成本不到8块钱，营养丰富，味道鲜美，色香味俱全，是过年过节必备的一道吉祥菜，寓意花开富贵，来年大富大贵，团团圆圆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300克的猪肉，猪肉我们最好选择里脊肉、前腿肉或者是梅花肉，这种肉质比较鲜嫩，瘦肉比较多，吃起来口感香。先把它改刀分切成小块，然后再切成薄片，再剁成肉馅。嫌麻烦的你可以用绞肉机绞成肉馅，不过绞的肉馅没有剁的肉馅口感好，剁出来的肉馅黏黏的，吃起来口感更香。肉馅不用剁得太细腻，带一点颗粒，像视频中这个样子就可以了，这样吃起来口感更好。做好后放入大碗中，接下来再泡一个葱姜水，准备一块生姜拍散，再切成细丝，一段大葱白拍一拍，再切成葱丝，切好后放入碗中，往里面再放入几粒花椒，一个掰碎的八角，再加入100克的温水，用筷子搅拌搅拌，浸泡10分钟，泡出葱姜花椒的香味儿。接下来再准备一把去皮的马蹄，切成薄片。马蹄我们这边也叫荸荠，清脆爽口，营养价值高，有清肺化痰、润喉的效果。无论是生吃还是熟吃，或者是做馅料，口感都特别的好。然后再剁成马蹄丁，尽量剁得碎一些。剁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一个去皮的胡萝卜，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条，然后再切成胡萝卜丁。胡萝卜和马蹄是作为肉馅的配菜来用的，配菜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随意搭配。切好后放入盘中，再准备一把小香葱，切成葱花，葱花可以多放一些，这样葱香味浓郁。切好后放入盘中，葱姜水泡好了，下手给它抓捏一下，让葱姜、花椒、八角的香味更好的释放在水中。然后用密漏勺将葱姜水过滤出来，里面的葱姜大料就不要了。接下来开始调肉馅，在肉馅中加入1勺生抽酱油提味提鲜，1勺蚝油，1勺食盐，1勺胡椒粉去腥增香，1勺白糖提鲜，1勺鸡精。再往里面加入30克的葱姜水，